大家好，欢迎收听台湾俗谚。今仔日要甲大家介绍的俗谚是：一只牛北双领皮。伫农业社会，牛毋那是每一口罩拢爱有的生产工具，一只牛嘛敢若有一顶皮。若是硬要北伊两顶，毋但无可能，而且一定会甲伊挂甲老火老底。所以，一只牛北双领皮是讲，一个无怜悯心的人，对较懒骹的人会阁愈去抢北因。即句俗谚是伫讲清帝国时期，政府税金扣足重的，农民的收成交一半予小租户，小租户阁交三成予大租户。安尼算起来，农民的收成等于是交双份税金，亲像一只牛互北双领皮同款。以上，感谢收听。